大家好，很多家长带着宝宝来看病，什么原因呢？咳嗽。对于宝宝的咳嗽，我们要对症治疗，要辩证治疗。因为宝宝的咳嗽或者我们成年人的咳嗽加起来其实咳嗽一般有4大类。第一类呢是风寒咳嗽，第二类是风热咳嗽，第三类是燥热咳嗽，第4类呢痰湿瘀阻的咳嗽。那么这4种咳嗽肯定相对应的症状和治疗的方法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说风寒咳嗽的宝宝，他是感冒初期，他的咳嗽呢也有痰，是白色的，而且是稀的，听明白了吧？这是初期有痰，白的稀的，这几个字要记住。那该怎么办呢？风寒咳嗽的宝宝该怎么办呢？其实很简单了，家里有萝卜吧，用上半个萝卜，拿来点萝卜，还弄上6克苦杏仁给它煮水喝，就能起到很好的效果。同时可以放点陈皮，如果有点小火，陈皮呢也就给它压下去了。这是第一个风寒咳嗽。那么对于第2种的风热咳嗽，风热咳嗽的时候也是感冒初期，就是刚刚发病，而且咳的有痰，这个痰是什么的？黄色的，还有呢粘稠的。你看和风寒咳嗽是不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？那个是白的，它是黄的；那个是稀的，它是稠的。但是它2个有一个共同点，都是感冒初期，听明白了吧？那怎么治疗呢？其实很简单了，有一味中草药就是黄芩，用多少克？30克，干嘛？煮水喝，煮上20分钟，这个水一会儿给宝宝喂点，一会儿给宝宝喂点，对于风热咳嗽有非常好的治疗效果。那么燥热咳嗽怎么办呢？怎么辨别呢？燥热咳嗽它咳没痰了，为什么？它燥了，它把它干了，或者是有痰咳不出来了，听明白了吧？这就是燥热咳嗽。那该怎么办呢？燥热咳嗽就要用嫩桑叶。现在这个桑树就是未残的那个桑叶，嫩桑叶刚刚出来，这个桑叶，希望家长们如果说哪有这个桑树叶没有人去用的话，你可以摘几片叶子，怎么办？可以放到冰箱里。有人就说，那放到冰箱里是不是药效就坏了？不会的，我们还有个双桑叶，咱们现在冬天那个桑叶它是不是就老了？嫩桑叶怎么让它变成双桑叶？放到冰箱里，这一冻，等你需要的时候把它拿出来给宝宝，也是用30克煮汤喝，那么宝宝对于燥热咳嗽就能够很好的处理。最后一种咳嗽呢叫痰湿瘀阻的，这个是多见于成年人，特别是老年人老慢支的病人，时间咳得久了，他的痰是白色的，而且呢呼噜呼噜很多，或者是咳不出来。那这种该怎么办？也很简单啦，就是梨。我们去买梨，其实买酥梨挺好的，但有糖尿病人就不要用酥梨了，用鸭梨，因为酥梨的糖分很高，而且它肉质比较细腻。也有现在咱们有很多的叫什么玉芦香梨什么都可以去用把梨呢，把这个皮削掉，把这个核呢挖掉之后呢，就把川贝6克放进去放进去之后放到碗里头，把这个梨还有呢川贝放进去，一起蒸20分钟左右，把这个梨吃了，把这个汤喝了，能够彻底的把陈年的这个我们所说的痰湿瘀阻的这个肺，就是肺里头的一些藏污纳垢的这些东西污垢，把它排泄出来，才能够彻底治愈。这些呢都是现实生活当中我们轻易可以得到的一些好方法，希望大家呢在宝宝出现咳嗽的时候不妨试一试。以前也给大家介绍过烤橘子，对吧？烤橘子是把它烤成黑淡淡，但是你稍微晾一晾，戴上手套，把这个黑皮剥的时候，不要把里面的一些脉络的东西都摘干净，就靠那个东西来给它止咳的，你摘干净反而没有效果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些现实生活当中的一些小妙招送给大家，也让我们在新的一年里能够健康快乐长寿。谢谢大家。